最近有个朋友来问我，他身体呢也不肥胖，也没有其他的心血管疾病，但是呢一体检发现呢，哎，胆固醇高，医生呢建议他吃降血脂的药啊，认为呢，如果这个胆固醇高的话，会增加心脏病的风险。那这位朋友就上网上去查了，看看这个药是个什么药，对他的健康有什么样的影响。有什么副作用？今天呢，我们就拿这个作为一个案例啊，来跟大家分析一下，当你的胆固醇高的时候，医生建议你吃药，那么你应该怎么样去做选择？健康是我们最大的财富，让我们一起管好它。我是杨医师。在美国呀，其实呢，吃这个降胆固醇的药啊，是很普遍的，通常是一类他汀类的药物，statins，总共有4700万美国人在吃这样的药物，原因呢是它可以降低心脏病发作和中风的风险，听起来当然很好。那么，如果我们分析一下它的作用原理啊，以及它的副作用的话，你可能就会有不同的想法。我们在后面呢继续探讨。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他汀类的药啊，它是通过什么原理在工作的啊？其实它的原理很简单。就是抑制你的肝脏啊，生产胆固醇。胆固醇呢，是我们身体里面非常重要的化学物质，或者叫营养物质。它是把我们身体里的脂肪啊，运载到身体需要的各个部分，啊，把身体呢不需要的脂肪再运载回来啊，放到肝脏来储藏。它也是很多啊重要的营养物质的基础，比如身体里面的各种激素。这一听就会给我们心里带来矛盾啊！一方面呢，胆固醇高了，据说是增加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另一方面，胆固醇又这么重要，那么我们吃降低胆固醇的药，那么是不是会有问题？如果你纯粹就是胆固醇高，你是不是应该吃这个药？我的建议是不是？那在什么情况下你胆固醇高，你需要吃降血脂的药呢？至少。根据现在的研究的结果呢，是你患有动脉粥样硬化导致的心脏病啊。换句话说，你已经有了这样一个动脉粥样硬化导致的心脏病的情况下，你吃降血脂的药会减少你中风和心脏病发作的风险。为什么有动脉粥样硬化的情况下，你就要用降胆固醇的药物呢？是因为胆固醇、脂肪、血细胞和血液里面其他的物质啊，它在动脉里面形成这个斑块的时候，这胆固醇是一种蜡状的脂肪样的物质，它可以积累在血管壁的中层，造成炎性反应。随着时间的延长呢，这个炎性的碎片可以增长，最终呢掉到血液里面，导致呢心肌梗塞和脑血栓。在这种情况下，你吃降胆固醇的药呢？你可能会减少这种斑块的生长的速度，也有可能呢化解因为这个斑块造成的细胞的炎性的反应。换句话说，并不是说你血脂一高就要吃降血脂的药，而是说你确定已经有动脉粥样导致的心脏病的情况下，你是需要吃这个药的，或者你认为在10年之内。你会发展成这个病，那么有人把它当做一个预防性的药物来吃。在血液里面有两种胆固醇啊，一个呢是血液里的胆固醇是用肝脏来制造的，它呢有执行消化脂肪食物和制造荷尔蒙的作用。另外一个呢是饮食中来的胆固醇，主要是在这个动物食品当中，像乳制品啊、鸡蛋啊、肉类啊、家禽啊等等。那么，如果我们减少饮食当中的胆固醇呢，也有助于帮助我们降低血液里面的胆固醇。但是呢，我们当中有一些人呢，因为遗传的因素呢，它会产生更多的胆固醇。那么，有的人呢，在消化系统它会吸收更多的胆固醇。健康的饮食抗炎、锻炼这些呢，都是降低胆固醇的重要的因素。所以在你吃胆固醇药之前呢，你先要做到这些。那么你怎么知道你有胆固醇高呢？就是检查，那么你在8到12个小时里面什么都不要吃，是吧？然后检查你血液里面的浓度。
那这里面呢，它会查两种胆固醇，一种呢叫做高密度脂蛋白，它呢是把血液里面的额外的胆固醇移到肝脏，肝脏呢再把它从体内里面分解排泄掉。女性的健康水平呢应该在每立升50毫克，男性呢应该在每立升40毫克或者更高。它测的另外一个呢叫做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啊 ，LDL 胆固醇。啊，他们认为它是坏胆固醇，其实这个好坏啊不准确，因为我们身体他们两个都需要。它的任务呢是把脂肪呢运输到身体需要的地方去，因此呢，如果这个胆固醇高的话，就会增加动脉壁中的斑块的积聚啊，所以健康的结果呢是应该小于每立升100毫克。所以呢，把这个血液里面的这个好的不好的。再加上另外一个甘油三酯，甘油三酯呢存在细胞里面，所以呢，甘油三酯啊，在有高胆固醇、心脏病问题、肥胖和糖尿病的人当中呢，常常都比较高。正常情况下，它应该小于150。那么做了这种检查以后，你就知道好的胆固醇和不好的胆固醇啊，以及呢甘油三酯的量啊，来决定你怎么样调整你的饮食，怎么样通过营养的办法来降低它。最重要的是，你还要决定。你是不是需要吃药？那你确定了你的确有高胆固醇的问题啊？你改善了饮食啊，运动还降不下来，那你是不是要考虑吃这个他汀类的药物？这个他汀类的药物啊，它做三件事：第一呢，它可以减少啊在血液中可以沉积在动脉里面的坏的胆固醇的量；第二呢，我们每个人身上多少都有一些斑块哈，这个药物啊可以起到一个。覆盖作用，让它呢不容易脱落，第三呢，它也防止胆固醇啊在细胞的内膜里面沉积，同时呢，它还有一些抗炎和抗氧化的效果。因此，对已经有动脉粥样硬化的心脑血管的病人，这个他汀类的药物啊是有可能起到重要的防治作用。那么它的效果怎么样？它能不能达到我们希望达到的目的呢？根据研究啊，这个他汀类的药物它能够把胆固醇呢降低30%到50%的样子。同时呢，在我们刚才说的啊，已经有动脉粥样硬化的心血管病人当中，会减少他们的死亡率和心脏病和中风发作的风险。这里一定要注意一点。就是他的研究对象是已经有动脉粥样硬化的心脏病的病人，这个药物是有效的。如果你不能确定你已经有动脉粥样硬化啊导致的心脏病的话，仅仅是胆固醇增高，建议你应该尽量用非药物的方法来降低你的胆固醇。药物啊，作为一个异类的化学物品，它是通过干扰甚至阻断身体的正常的生理生化反应来起作用的。比如说这个他汀类的药物，它就是抑制肝脏产生胆固醇的一个酶来起作用的啊。那么这个酶在肝脏里面当然是有用的了，因为身体需要胆固醇嘛，肝脏才有了生产胆固醇的这样一个机制，是吧？才有这样的酶来促进它的发生。那你把它抑制了，你实际上就是破坏了身体的一个正常的生理生化的反应，通常这种作用呢都是比较明显的。那么正因为如此，身体需要胆固醇，你把它抑制了，那就会造成我们不想要的副作用。所以有人会感受到肌肉的疼痛和虚弱啊，10%到15%的人会有这种症状，还有的人呢，他会增加他的血糖啊。那么你如果已经是在糖尿病前期。你在用抗胆固醇的药物的时候呢，那么你可能要考虑到这个因素，因为糖尿病本身也会增加这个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啊。还有呢，一旦吃药，那你就必须继续吃，因为呢，如果你仅仅是靠药物来控制你的症状的话，那么你就不能够停止使用它。但是呢，你如果用药物作为一个暂时的缓解，同时呢，在你的生活方式、饮食、运动减压方面进行改进的话，那么你可能在一段时间使用药物以后呢，你就可以慢慢减少甚至停止药物的使用。不然的话，你把药停了，你一切都会反弹回来，因为你对造成胆固醇高的原因你并没有去重视它。
所以药物在很大程度上呢，它起到了一个掩盖症状、缓解疾病后果的作用，但是它并不能够解决产生这个疾病的原因。那么他汀类药物啊，除了我们刚才说的肌肉疼痛啊，造成肝脏损害，增加二型糖尿病的风险啊，它还会造成我们神经系统的副作用。大脑是需要脂肪的，任何影响脂肪的产生和运输都会造成呢神经系统的问题啊，所以他汀类药物呢也会造成人的意识模糊、记忆力减退啊等等大脑功能失常的问题。那么对女性来讲啊，本身患心脏病的风险比较低，但是呢他们在更年期以后啊，这个胆固醇的问题就会出来，同时呢动脉粥样硬化的风险呢也会增加。年轻的时候啊，这个雌激素啊对心脏有保护作用，但是呢绝经以后呢女性的心脏病风险呢也会增加到跟男性同样的水平，所以对女性来讲也是要重视这个问题。在美国有一个预防服务工作小组有个很有意思的建议，他说任何40到75岁的人，如果在未来10年内发展成动脉粥样硬化的风险为10%或者更高，就应该考虑使用他汀类药物。那么他怎么来判断这些人的风险呢？他就是来计算你的性别、种族、血压、吸烟史、糖尿病和年龄。这里面呢，我们如果看看的话，种族和性别我们是没法选择的，但是控制血压啊，不抽烟，控制血糖，那这是我们能够啊掌控的。那么与其需要依赖于药物，还不如在这些方面呢下些功夫。当然呢，你如果有很强烈的家族史的话，那么你需要考虑一下。另外呢，有的人他已经有了心脏病或者中风啊，已经有周围动脉硬化疾病，而且呢你的坏胆固醇水平呢高于190啊，虽然100就算高了，但是你要高到190以上再考虑使用这种药物。如果您的年龄在40岁到75岁之间，患有糖尿病，而且呢你的坏胆固醇水平呢在70以上啊，你需要考虑。另外呢，就是有高风险的患心脏病和中风的，你的坏胆固醇在70以上呢也是需要考虑使用的。那现在呢还有人做 CT 扫描啊，来看这个血管里面的钙的积分的状况，如果斑块中的钙的量高的话，也可能呢会建议你用这类药物。说了这么多，其实呢大家还是对吃药有很大的犹豫，问题就在于生活方式改变能不能降低大家的胆固醇。其实很简单，你就把你的生活方式做全面的改善，饮食上转向更多的低糖水果、蔬菜、全谷类的食物、豆类、坚果、鱼和家禽为中心的一些健康的饮食，或者用地中海饮食啊，或者是以植物为主的饮食，同时呢增加体力活动，戒烟戒酒啊，把体重呢和糖尿病的情况管理好。这样的话呢，你也许就不再需要服用他汀类药物，或者呢需要的量很少。即便是你服用正常量的他汀类的药物，你如果能够做到这些生活方式的改善的话，你对它的需求的时间也会缩短。如果说我们小结一下今天的内容呢，就是吃不吃他汀类的药物取决于几个非常重要的因素。第一个因素就是你是不是已经有了动脉粥样硬化造成的心脑血管疾病。第二呢，你是不是已经出现过心肌梗死或者脑梗塞的症状。第三，你是不是有很强烈的家族史和其他的风险因素。在这个基础上，你的不好的胆固醇的含量超过正常指标的话，你是需要考虑啊使用他汀类的药物。这类的药物呢长期使用啊会有副作用，所以呢一定不要依赖药物，要在自己的生活方式方面做很大的改善。这里面就包括饮食的调整啊，运动的增加啊，精神压力的缓解，以及呢保持充足的睡眠。如果您在这方面有什么体验和高见，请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有什么问题呢也在这里提出来。端倪世界守护健康，我们下次节目再见。